知道奚梦瑶如今儿女双全，嫁给何猷君之后一直过得很幸福，事业顺风顺水，家庭也美满稳定，众多超模中属她最风光。奚梦瑶平时很少分享儿子的情况，对女儿却格外疼爱，出席活动的时候全程抱着女儿，妥妥的小公主待遇。奚梦瑶对女儿的偏爱不光体现在晒娃频率上，通过她给孩子准备的日常配饰，更能感受到所谓的穷养儿富养女。她最近又在社交账号展示为女儿购置的出门装饰品，两个粉色包包可爱减龄，一大一小正好作为母女包。为了给女儿配齐一套粉色装饰品，奚梦瑶额外给孩子选了一只镶钻发夹。她一直在问粉丝这个发夹可不可爱，还近距离让镜头拍到发夹的细节，灯光下闪闪发亮，特别有质感。一看奚梦瑶手上这只小发夹的光泽度，就不是什么平价的东西，果然被眼尖的网友找到了同款古驰的儿童小夹子，要3000块一只，对于奚梦瑶来说应该是轻松拿下没压力。接着奚梦瑶又拿出另外一只奶油色菜篮子小包，说这是她逛街去爱马仕的时候进店就喜欢上了，一心想给女儿买回来，那时候根本不考虑孩子多大能拿，就是觉得适合小女生。奚梦瑶提着包和自己的手掌做对比，只比她的手大一点，简洁经典的配色很大气。而且奚梦瑶为了配成母女款，还额外找到了一只差不多样式的白色手提包，以后出门穿亲子装还不够，也得和女儿拿一样的包。奚梦瑶对女儿的宠爱可以说是达到了偏心的程度，她从未公开过儿子的生活用品，社交账号里全是如何疼爱女儿。据悉爱马仕这个所谓的长得像菜篮子的迷你包也得要34000，感觉奚梦瑶的女儿童年生活已经和李湘女儿差不多了，女孩子从小吃穿用全是大牌子，未来眼界也会很高，一般的东西很难入眼了。咱们身边那些2岁多的女宝宝还都是什么也不懂的小不点，而奚梦瑶女儿已经在接触时尚圈了，家庭起点不一样，人生精彩程度自然千差万别。按照奚梦瑶如此养女儿的模式，应该会为何猷君家族培养一位真正的富家千金。话说江湖有位姑娘，风华绝代，堪称绝世美人，这位姑娘就是奚梦瑶。咱们来说说这位姑娘的来历吧。奚梦瑶出生于1989年3月8日，生于上海，长大后成为了一位国际知名的模特，更是中国内地的模特之光。别看她年纪轻轻，但已经有了不少辉煌的成就。09年他参加了一档选秀节目，名字叫加油东方天使，结果呢居然进了上海赛区的前5名，可谓是人才济济呢。然后10年他又出席了巴黎秋冬高级定制，成了史上首位亚洲模特登上 Givenchy 全球广告。这都是啥情况？简直就是顶级模特的代表吗？再说说13年，奚梦瑶可是成为了第4位亚洲超模登上维多利亚的秘密秀场。这维密秀场那可是超级大事件啊，就跟咱们江湖上一场大比武一样，谁能站在那个舞台上简直就是模特界的一大荣耀。就到了19年，奚梦瑶可是生了娃了，她跟那位豪门子弟何猷君结了婚，生下了一个儿子，取名何广深。这下可真是连个小豪门都跟着了，堪称是一对模特版的王子公主啊。说到这豪门呢，奚梦瑶嫁入了5年，生下了一子一女，这日子过得也是风生水起啊。咱们这位姑娘可不是光靠脸蛋吃饭的，她还积极修读商业管理硕士呢，不愧是个有心人。各路消息风声鹤唳，传言说奚梦瑶可能要接管家族的生意了。网上还有啥消息呢？嘿，这可是传得沸沸扬扬的，说是社交媒体上她老公何猷君和姐姐何超欣可是连发多张为奚梦瑶庆生的照片，现场气氛十分融洽。你说这是什么情况？网友们都来猜测，是不是梁安琪送给奚梦瑶一艘价值数亿的国际货轮作为生日礼物？这礼物可不是一般人能收得起的呀，得是大富豪的待遇才行。听说还有传言说这礼物可能是暗示着奚梦瑶将在家族航运公司中扮演重要角色。难道这位娇娇女要当船老大了？这可真是个大新闻啊。
说到了新船下水仪式，那可是大张旗鼓的。这下水仪式简直就是一场豪华盛宴，比什么江湖盛会都热闹。看来看去，奚梦瑶还真是被赋予了新船教母的称号。这位姑娘可真是要出头了。江湖事多，人心复杂，就跟一盘乱麻一样。对于奚梦瑶这样的大富豪家庭，众人的看法可是五花八门，各有所好。有人是羡慕的要命，想想看，能够过上奢华富裕的生活，每天吃喝玩乐，不愁没地方花钱，这种日子谁不想过啊？就跟那些看到江湖上的大侠一样，羡慕得不得了。就跟说，那啥，狗仔队每天追着拍，我都不嫌烦呢，有这么好看的家庭，简直就是人生赢家呀。也有人是赞赏的，你看看这奚梦瑶一家，不仅仅是外表漂亮，而且还是内心美丽，那种家庭和睦，爱意浓浓，简直就像是江湖上一对和睦的夫妻。就像是那啥，听说每次他们出现在社交媒体上的照片都是那么温馨，那么幸福，简直就是一对模范夫妻。也有人担忧，毕竟豪门生活不是那么好过的，你看看那些豪门太太，每天都是忙忙碌碌，操劳家务，应酬应酬，哪有什么轻松的时候？就跟说，江湖上的大侠，每天都是一场场厮杀，那种辛苦谁能受得了啊？可能是觉得，能够活得简单一点，自由一点，反而是一种幸福。不管别人怎么说，看着这一家人其乐融融的样子，还真是让人心生羡慕啊。就跟那啥，听说他们家庭成员之间的关系好到什么地步，简直就是家庭和睦的楷模。就像是那些江湖大侠，每次聚在一起都是欢声笑语，亲如一家，简直就像是一对对亲兄弟啊。他可是在东华大学服装设计与表演专业毕业的。你想想，这可是个不得了的学校啊，培养出来的人可都是各行各业的精英。而他就是其中一颗璀璨的明珠。就跟着参加了不少大型选秀节目。你说这姑娘真是有种闯江湖的豪情啊。她嘴上虽然不说，但眼睛里可是满是野心。看着那些选秀节目的舞台，就像是江湖上的一场场比武，谁能站在上面，简直就是一场荣耀。你说她这些经历，简直就像是一部传奇一样。从一个普通的女孩，到如今的国际超模，再到豪门太太，这可真是一番风波呀。不过看着她那灿烂的笑容，似乎一切都是值得的。就像那些江湖上的大侠一样，她也是凭着自己的努力和勇气，一步步走向成功。就像是说，那啥，江湖险恶，但只要你有心，总能找到一条出路。嗯，奚梦瑶这姑娘，不简单，不简单。听说她还有不少未来的计划，我倒是挺期待的。就像是说，江湖万象，谁也说不准，未来可是充满了无限的可能性。想想看啊，奚梦瑶这一路走来，真是不易啊。从一个普通的女孩，一路走到如今的国际超模，再到豪门太太，这可真是一番风波啊。你想，她小时候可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女孩子，跟周围的小伙伴一样，过着平凡的生活。谁也没想到，她会有一番后来的成就。就像是说，江湖上的小村姑，谁也不曾想过她能成为一代传奇。可是她却有着不同的梦想，她心里暗暗发誓，要成为一个不平凡的人。就像是说，江湖上的那些少年英雄一样，心怀抱负，志存高远。于是她努力学习，努力锻炼，努力提升自己。就像是江湖上的少侠，刻苦修炼内功，磨练武艺，一心向前。慢慢的，他的努力开始得到了回报。他参加了不少大型选秀节目，展示了自己的才华和魅力。就像是说，江湖上的年轻侠客，一路战胜强敌，终于成为一方霸主。他成为了国际超模，走上了世界舞台。想想看，这可是无数女孩梦寐以求的事情啊。就像是说，江湖上的少侠，驰骋天下，名扬四海，成为了一代传奇。她嫁入了豪门，成为了豪门太太，这可真是人生的一大转折呀。就像是说，江湖上的英雄豪杰，最终迎娶了白富美，成就了一段传奇。看着她那灿烂的笑容，似乎一切都是值得的。
就像是说，江湖上的英雄虽然经历了无数风雨，但最终都会有一份满足和幸福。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